耶稣与天国及永生之道。主要经文：约翰福音1章1到5节，约翰福音6章51到57节，约�翰福音11章23到27节，45到57节，启示录21章。耶稣接过并吃尽了旧约展开的书卷，向以色列百姓做见证，正如马太福音15章24节的记载一样。在启示录2到3章，给七使者写信的新约翰，在启示录10章，接过并吃尽了新约展开的书卷，并在耶稣成就启示录的时候，向众教会见证了自己所看见、听见的事。新约圣徒应当等待的是启示录22章16节中耶稣差遣的见证人。在启示录成就之时，圣徒则应到启示录15章得胜的人所聚集的证据帐幕圣殿领受见证。这里有神同在，为了能让圣徒明白，耶稣已详细告知此事，但圣徒却不愿明白。出临时耶稣说：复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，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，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远不死。门徒们信了这话，听耶稣的生命之道并相信的人得到了天国和永生的应许。耶稣救活了已死去4天的拉撒路，听到这个消息，大祭司们便商议要杀死耶稣，而他们却也自称信神和神的话语。主在临的今日又是怎样的情形？与耶稣同在的立约的牧者，就是接过并吃尽了启示录10章展开的书卷，看见启示录全卷的事件，并奉差遣到众教会的使者。那些自称信神和神话语的人，却绞尽脑汁商议如何害他。事实不就是如此吗？几年前，他们看到新天地西安基督教宣教中心举行10万名毕业式后，也还想着要如何害他。神、耶稣和天使与新天地同在，因此真理的话语能力也都与新天地同在。若是看到此事的真信仰人，就应当将感谢与荣耀归给神。然而即便如此，这些人依旧像耶稣出临时一样，要杀害立约的牧者。即使经受了世上的逼迫，经历了新冠疫情，新天地耶稣教证据帐幕圣殿也没有停止传道，近3年间已有约14万人入了教。只有从水和圣灵重生、遵行神旨意的人才能进天国。新天地用耶稣的血和见证的道与龙的组织征战，并得了胜。新天地通达了启示录，用真理战胜了世界，将所有的感谢与荣耀都归给神。初临时听了耶稣的生命之道并相信的人得到了天国和永生的应许。同样在再临时的今日，相信并遵守耶稣成就的启示录10状的启示之道的人，才会得到天国和永生。这就是履行新约。阿们。